刘翔跨栏我们见过，可是这山羊跨栏您见过吗？在南京浦口区的一个山羊养殖户家里就出了一位跨栏高手。刘涛是浦口区乔林街道刘公村很有名气的养殖大户，20多年一直从事着鸡鸭和猪羊的养殖。这会练跨栏的山羊是他养的一头公羊，早晨正是这头羊出圈时，只见这头公羊动作敏捷，1.5米高的圈墙连跳10个，一次通过。